今天早上这么激动呀？这儿，小伙子，又去啃这个盒子去了。把它拿出来看看。我发现今天它的力气好像大了不少，观察它好几分钟了，它都没有倒一下。越看它越搞笑，还把翅膀插在了腰上。马上就喂，别在这儿偷瞄了。来来来来来，在前面呀！你老是往后面躲什么？转过来呀！给。哎呦哎呦，这家伙太激动了，像有人在跟他抢一样。哎，我还是扶着你的头吧。不扶着他的头，他就不好好吃。勺子放到他嘴里，他老是吐出来。勺子就在面前，吃着吃着他都找不到了。来，别叫了。你要往哪里去嘛？吃上了都在叫，这个猪。好了好了，不给他吃了，吃太饱容易不消化。看到没？今天就算吃了东西，他都能站起来了。小伙子越来越厉害了呀！这保温箱里的木屑全是他踢出来的。由于他今天能够站起来了，就把它放在这个宽敞一点的盒子里面。而且这里面给他放的玉米芯比较安全。木屑的话我还是有点不放心，因为现在它大了，害怕它不小心吃到。好了，一会儿中午我们再过来给它称重。现在大了一点了，可以拿到外面来了。这种天气的话不会冷到它。熬了20天了，这个猪终于恢复正常了。我想它以后应该都不会再躺下了。观察了它一上午，它都是站着的。给它称一称，看看今天有多重了。来，伙计，上称了。哎呦，11克了。怎么又变到10.8了呀？是不是刚刚放了个屁，少了0.2克？来，过来。嘿嘿，他知道往我这边靠。这小翅膀还先搭过来了。饿了是吗？要吃来了。发现它全身都变黑了，而且背上开始有鱼管了。昨天我看有评论在猜它有可能是只原始灰，所以我就去查了一下原始灰什么样的，然后得到的结果是这样的。这也全身都是黑的，看来我是真的跟黑鸟有缘了。好了，出来玩一会儿就可以了，在外面还是不能待太久，把它拿回去喂奶了。走吧，小家伙，给它喂饱了，进步真的太大了，吃成这样它都不会倒下了。睡下了，我们就不打扰它了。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让我们一起见证小鹦鹉的成长吧。小黑都懵了。他以为我跑到手机里面去了。亲测有效啊，就算是唱歌他也能听出来我的声音。
不跟你听了，去找小白试试。小白听得好认真。好了好了，不逗你们了，都能听出来我的声音。裤子都烂成这样了，你也咬得下去？喜欢摸头是不是？啊，二黑。这个猪就喜欢咬手指，长大了肯定也很凶。哎呀呀，小白来了！你怎么这么凶啊？啊！老哥痒痒，你也要吃醋？这个猪，给你挠你就舒服了啊！哎呦，你干嘛？横呀，二货！给你，给你，给你，给你！我不穿了，小样！哎呦，凶是吧？啊，抢我的拖鞋你还有理了，是不是？就在这儿穿过去穿过来的，他应该感觉挺好玩的。如果这个时候一脚踩下去，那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。好了，走开，我要穿鞋了。小白又一个人跑出来拆树枝了。过来，小伙子，称重了。哎，你怎么跑了呀？来来来来来，站好。这个猪会跑了呀，有点不好控制了。过来，称一下就位啊。11.3，喂，这家伙也就11.3了，今天没涨啊，跑到这上面来了。过来，我看看，这速狼一大早都没清空，好像有点积食了。这边留了一坨，还好不是硬的呀，能够解决。看到没？这边这一小坨没有消化干净。我发现它速狼左边好像有问题，老是残留食物在这边。喂点益生菌给它揉一下，让它把它消化了。我是2点多喂的它的奶，现在8点多，马上9点了。特意6个小时喂它，就是为了让它把速狼清空。结果这个家伙还积食了。好了，别叫了，给你揉一下。你得把它消化了呀，不消化怎么喂你啊？就这样轻轻给它揉，揉几分钟，散了就可以了。然后等它消化干净了就可以喂它了。过来，小伙子，你还是不行啊，奶粉稍微稠一点你就积食了啊！而且今天都没有长多少。来嘛，来来来来，上来！这家伙力气大了不少啊，还能跑2步了。来看看，它消化完没有？现在都10点半了。哎呦，看到我的手它就冲过来了，这小家伙。来，让我看看消化完没？哎，基本上差不多了啊。好了好了，可以喂了，可以喂了。仔细给它看了一下，速狼已经清空了，没了。而且屁股上这个白色的绒毛又长了一点，力气也变大了。压不住了，压不住了，要冲出去了。快来快来！哎呦，今天力气好大呀，它要冲出去了。
好了，放嘴，没了呀，没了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个猪，起来，这个脚在这上面勾住了。来，奶粉还是不敢给它调得太浓了，怕它吃了又积食，所以今天稍微给它调稀了一点。又开始了，又不放了，没了呀，没了。这个二货太搞笑了，两个爪子都勾在了这个衣服上面。来，起来，再吃一点啊，不能给它吃太多了。好了，喂成这样差不多了，给它擦下嘴。还是吃了这么多呀，不敢喂的太多了。这个猪就像吃不饱一样，喂的再多，它看到你，它还是问你要吃的。去走2步吧。来，上来不，小伙子。真想吃吧。很多人都在问有没有给他取名字，我想了很久，还是就叫他小伙子吧，因为一直以来我都叫他小伙子，可能他已经听习惯了，就不改了。以后你就叫小伙子了啊，这个名字是不是相当哇塞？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大家记得点个关注。小伙子，来，吃来了。哎，鸟呢？听到它在叫，跑哪里去了？这个猪怎么翻到后面去了？现在已经这么厉害了吗？这个盒子这么深都能翻出来，还在这儿啃上呢！我的天哪！来来来，你吃这个没用啊，傻子！又啃上这个纸盒子边了，看来这鸟是真的傻了呀，是不是有点不太聪明的样子啊？头撞傻了吗？哎，发现它背上的毛长长了一点啊，翅膀也变黑了，杀猪了，杀猪了！看看这翅膀上也有小绒毛跑出来了。好了好了，去吧去吧，马上喂啊！等一会儿已经在调了，马上就可以吃了。这个猪又在这儿啃上了，该不会真的被撞傻了吧？来，出来吃来了。劲儿还挺大。拉了一泡屎跑了。过来。喂了它，它也在叫。哎呦，这个猪，天天就像吃不饱一样，又不敢把它喂得太饱了，怕它积食了。吃太饱起不来了吧？行了，别叫了，好好休息吧。积食了，一直不消化，喂了点水，它突然就这样。本来想给它喂点水，给它揉一下的，现在我都不敢动它了。我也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呀。感觉好无奈，它突然就这样了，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我也没有呛到它呀。
嘿，小伙子，这样看我才发觉他真的好瘦啊！怎么了呀？你定和我喂水有原因啊？因为我喂水之前他精神都好好的。干嘛？这鸡食鸡的。他速囊里好像一直在翻江倒海的冒气。他就像人吃多了一样，一直在排气啊。现在他又好了一点了，又在找吃的，我不敢喂他呀。看他好了一点，想给他揉一下。这个东西不揉散消化不了，我不敢用针筒给他抽啊，因为我没抽过。先给他揉揉吧，如果实在是不消化，只能用针筒给他抽了。趴下了，一会儿再来看他。过了10几分钟，他好像好了一点了。给他揉过之后，他好像也消化了一些。哎，再观察观察吧。小伙子，怎么样了？来，我看看。过了1个小时，还有一点，看来他在消化呀。精神好起来了呀，看来没有出大问题。还好还好，你可把我吓死了。最最美妙的遇见，我们四脚躺着天，多么不忘的笑颜和从前，日升的眷恋，最最浪漫的今天，和你缓缓把手牵，一生尽头的厌倦，之间有你就有全世界。这两天老是看弹幕在刷香华抓不住，今天我终于发现了，原来在这里。别急啊，已经在调了。哎呦，你怎么跑上来了呀？先回去一会儿啊，马上就弄好了。他又跑到那边去了。这小伙子现在劲儿是真大，这个盒子这么高，他说翻就翻。又翻起来了，这个猪。来来来来来，别激动别激动。哎呦，抓不住它了。你先把姿势摆好嘛，一个劲儿的往外窜。来来来，来了来了。哎呀，在这边呀。又不要别人扶着，不扶着你又吃不到。哎呀，这劲儿是真大呀！
可以抓住我的手指自己吃了。哎，不错。我还要搞快一点，不然堵不住它的嘴。哎，过来，这啃上了。来，你这样吃不到啊！擦嘴。哎呦，弄到鼻孔里面去了。鸭子，我就吃个纸巾，你在干嘛呀？弄到鼻孔里面得擦一下呀。这个猪，这下全到了，你吃屁！来，还有一点。好了，不吃了。擦嘴，吃完以后一定要记得擦嘴。这个货，把奶粉全倒了。来，给大家看看你的鼻子，看这个样子，好像是偏母哎，不过现在太小了，也不能确定。盒子已经关不住了，给小伙子把盒子撤了，让他住在这个里面。来，去试试。有点勾脚，还是要给他放垫料在里面啊。这个小窝给它放里面。去吧，小伙子，去试试，感觉如何？不错吧？看得我都想住进来了。来吧，小兄弟。这个劲儿是越来越大了。给大家说一下，每次你们看到它吃奶速囊都是空的，是因为这是我早上起来拍的。每天都得让它速囊清空一下，这样也是对它好。白天基本上没有让它空过。还有奶粉的吸笼问题，这个话题我不想再解释什么了。每只鸟体质都有差异，你得按照它最容易消化的比例调配，这样它才不容易积食。前几天就是因为我给它调笼了，导致它6、7个小时都消化不完。还有人说我这奶粉消耗太慢了，一看就是我故意不给它吃饱，天天调那么稀，所以它才不长。它喂玄凤的时候这么多天，一罐奶粉早就消耗1大半了。我真的是双 Q 啊，我这是一只虎皮呀。其他还有很多，比如说我故意饿它呀，为了博取流量啊。前面那个奶粉根本没问题，是我的问题呀。说我喂得太稀了，没有喂饱，导致它没有长啊。那么我想请问，前面那个奶粉如果真的没有问题，就算我喂得太稀了，至少每天它也吃了奶粉吧，没有喂它白水吧？为什么喂了10几天它就是不长呢？还有人说就是怪我上次睡过头，把它饿到了，就直接把它饿坏了。那一次的确怪我，而且确实是饿死了一只，这个没什么好说的。但是剩下这只从那次之后我再也没有饿过它。我就在想啊，真的这么娇弱吗？饿了一次就彻底不长了？好了，不吃了，差不多了。给你们看看，这样喂还不行吗？难道非要喂得它很撑了，它消化了它才会长？这样喂下去消化了是不长的，是吗？哦，给大家说一下，今天这个奶粉为什么绿油油的，是因为我在里面给它加了一点水溶钙，这个水溶钙它就是这个颜色。来吧，不吃了，等会儿再吃啊。哎呦，去吧。
这个颜色看起来确实好奇怪。今天早上给它称了，长了一点点，估计是这2天都长羽毛去了。过来，小伙子，这儿。哎，真棒！这个猪它就是吃不饱，就算你把它喂撑了，它看到你，它还是问你要吃的。屁股上的绒毛多了，而且小尾巴上也有一点小羽管了，翅膀上的羽管又长了一点出来，能看出来是什么颜色了吗？虽然说这2天没怎么长啊，但是它的力气变大了，而且现在是站得越来越稳了。看看，都能在我手指上站着了，这是1根手指哦，它能够抓住1根手指站了，厉害了呀！把它放到这个窝这儿，它就开始啃起来了。这个猪，这个毛还是挺好的，揪不下来啊！我都已经使劲揪了，我也怕它咬下来吃到毛了。看这个傻子，就一直在这儿啃。好了，关起来了。总有人说让我给它保温，让我给它保温，它一直住在保温箱里面呢。看到了吧？这个就是保温箱。1天发1条，你们老是说不够看，那今天就再发1条。吃来了，小伙子，这儿了。这个猪，本来也就是一点喂奶的视频，我怕大家看多了会看腻，但是我又看到很多人说喜欢看它吃奶，而且我也看到有人说可以试着不扶着它，让它自己吃试试了。这次我就不扶它了，看它自己吃是什么样子。拼命往我手上爬，还抓得我有点痛呢。这边我用纸盒子给它做了一个小房子，这个窝的话感觉还是太高了，它有点爬不上去。好了，先回去吧，在里面安静等一会儿。还有人想看看它多重了，12.3啊，这2天其实没怎么长。来吧，小伙子。不扶着它吃，它要到处跑啊。还是要这样扶着它吃。不过比前几天好多了，至少不用扶着头了。等会儿又给我弄到了。不行不行，还是得扶着它，让它自己来吃，它实在是太激动了。这个姿势就不错。别跑了呀，兄弟！其实这样吃就挺好，它用爪子抓着我，也能使上劲儿。这个姿势不错啊，好销魂呐！好了好了，差不多了，也吃了这么多了。专心看他干饭去了，一不小心吃了这么多，呀子，感觉好像喂多了一点了。两边吃的全鼓起来了，这个猪还要吃，还在啃我的手。去吧，回你的狗窝待着。他还真进去了。想要看他后续成长的朋友，记得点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